秋冬，你的皮肤会比较干，我们呢可以在起皮的地方多补一点乳，这样子后续就不会卡粉。可以在嘴角、有鼻翼的这些地方补上一些乳。然后我们还是一样，一年四季都是要播防晒的，这样也可以避免皮肤提前衰老。早八上课呢比较着急，平常呢我们就可以用到这个气垫，这个曲朵的气垫粉质是非常细腻的，也非常非常适合你这种干皮。虽然它上脸是非常滋润的，但是呢，它也遮瑕力也是，但它的遮瑕力也是非常强的。就是我手上的瑕疵，就是一下可以遮掉。现在我们就用这个曲朵的遮瑕来给你上一下今天的底妆。在皮一处也是不会卡粉，起皮的一种，而且它的粉质很细腻，也非常防蹭。然后
椅子这里我们可以用这个带一带，还有你的唇峰。再来加一加睫毛，眼睛向下看，不会动的。好，睫毛膏，让你的睫毛更翘一点。再来画一个眼线，对，然后眼睛向上看，咱们来画一个下睫毛。然后再来贴一个假睫毛。好的，眼睛向上看。对。还有这只眼睛。OK。眼妆画完了，咱们的整个妆容就基本完成了。然后再来上一个腮红。下巴上也可以带一点。最后再来涂上口红，这个妆就大功告成了。好了，那今天我们这个